周松一秘书长率领的浙江省侨联代表团抵达洛杉矶，受到洛杉矶温州商会会长林选栋、美华总会长李社潮、美华总基金会主席王建美、浙江经贸文化联合会荣誉会长孙建荣、全美浙商总会执行会长张明等浙江社团侨领设宴款待，热烈欢迎。周松一秘书长表示，此次访美一是要看望浙江籍乡亲，二是要讲好中国故事，三是推动海内外人才交流。林选栋、李社潮、王建美、孙建荣、张明等人在会中也纷纷发言表示，浙江总商会将于今年11月组织美国华裔科技人才、经贸精英百人团访问浙江，为家乡的建设争做贡献。看望了当地的侨胞，也走访了一些在这里创业发展的侨资企业，还有一些我们海外留学人员，和他们进行交流。一个呢是宣传我们浙江，因为浙江这几年呢是快速的发展，浙江的经济应该说超乎想象的，在中国呢还是继续，特别是它的民营经济，继续走在前列，我希望旅居在美国的侨胞，美国的和加拿大的侨胞，能够融入当地社会，能够参与当地社会的建设，为中美中加的友谊贡献更多的力量。席间宾主尽欢，浙江侨联致赠中国梦侨联情的锦旗，旅美浙江社团也向浙江侨联回赠匾额和纪念画册。环球东方记者李渔冲洛杉矶采访报道。